自己可以试试看啊。那我们可以先试着做抗测相关练习。第一个，切到那个刚刚的数学函数里面，抗测这个工作表，我如果希望知道这个范围里面的哈有几个数字的话，那我可以用什么？插入函数里面找到统计。第一个用抗测，好，用抗测范围的话呢，就是这个范围，确定53个，有没有？那为什么知道呢？因为抗测主要是算什么？计算范围中包含数字的储存格数目，所以它会帮你找范围里面有数字的有几个，是特别重要是数字哦，不包含文字哦。有资料的话呢，你可以用什么插入函数里面呢，找一下那个 count a 有没有 count 下面有 count a， 他跟你讲说计算范围中非空白储存格的数非啊、哦，所以这边就是说有资料的，他不管说里面放的是文字啦、数字啦，或者是其他日期等等的，不管，反正呢，通通帮我加起来59个。那没资料的话，可以用 count 什么了？下面有一个叫 count blank， count blank 是什么呢？就是空白的资料，所以这里面空白资料打勾7个，大于10的话呢？插入函数里面找一下 count if， 哎，这个 count if 哈、哦、跟那个 sum if 还蛮像的，差别只是说，sum if 最后是把条件符合的加总起来，那 count if 是什么？把符合条件的加数量几个啦 ？OK， 比如说呢，我今天想要知道什么？这个范围里面。大于十的，所以大于十的有几个啊？这个是一个条件，所以大于十的有几个哦？你帮我把几个结果告诉我，不是把那个里面的数字加起来哦。所以如果像刚刚那个三米谱的话，是把里面是大于十的加起来，哎，回来是加起来的结果。康义谱是几个，所以回来是几个哦？两者之间最大差别。那按确定之后的话。总共会有32个，它是告诉你32个，而不是把那里面的数字加起来。哦 ，OK， 所以呢，利用这个 count if 哈、哦，能够帮我完成刚刚提过的那一题，是黑名单筛选。OK， 那请各位先试一下，哎，那你要怎么样快速的把查询名单里面？是不是在黑名单里面出现的告诉我有哪一些啊是的话齁、哦、就帮我把它查出来，并且把那个什么诶那些黑名单哦通通放在查询结果里面哦啊这要怎么做，我想各位试试看、哦、提示就是一用 count if， 二用筛选，这个大概几秒钟结果就做完了，不过齁、哦、这个会跟不会真的差距太大了哦 ，OK， 尤其是这个问题啊，之前有同学跑来问我，他说他每天为了这个事情，他可以做一整天都在做查询的动作，我说你干嘛那么麻烦啊？而且两下就做完，他做完之后他马上哦，太棒了，真的减少他很多工作上的那个时间，一下子就全部查完了哦，因为他每天就是要做。哎，把这个资料到底有没有在那个资料出现的这个事情，所以如果你的工作里面有类似的这个资料，这部分的资料有没有在里面出现，那你就可以利用 count if 很快的完成。怎么做？待会再来看啊、哦！我们先下课休息一下。